太原的这个手表不敢说专业，这方面敢认第二，没有人敢认第一。老板，哎，听说你这里什么都收，只有流通的都收，是不是了？对，我有点硬货给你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吧，什么情况？上菜，这看懂不？银子嘛，这看不懂。太原的这个手表不敢说专业，这方面敢认第二，没有人敢认第一，是不是了？你以为自己提的是吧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哎，一看就比较专业啊。还行，多重？大概16斤，8000克左右。这个等一下互称一下就行了嘛。啊，那没问题。那你知道今天行情吗？大概知道点。那我先看一下吧啊。对，你看多少钱收？东西来路没问题吧？那没问题，那你放心，自己提的。现在是4块多，大概就是不到4块收。好，没问题。这么干脆吗？必须痛快，老板痛快人一看就是。太干脆了，我还有点不敢收啊。没问题的东西。没问题，都自己提的。成色都达标啊？达标达标。应该是，你看吧。没问题。来，这个是什么情况？这个掉地下了。粘回来点，不是，搞重量的吧？哎，不是不是，这个没多少重量，碎银几两，啊，舍不得。那行，那就到时候扣一点嘛，扣一个扣点，哎，应该行吧？这是不是放很久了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刚提了不久。好，那行，互称打钱，可不可以？可以 ，OK。有这方面的疑虑，各种的我都能解答，都敢收，有挑战我。